為迎接白河第一座公共托育據點啟用，市府15日舉辦開箱活動，其中為替清楚校長視察托育空間和設施，了解環境規劃和照護設備，希望提供囡仔一個安全舒適的成長環境，也讓家長會當安心托育，放心來上課。我們可以看到這邊可以說是非常新，而且老師非常有愛心哦，然後能夠提供給我們父母最大的一個放心，把他們的孩子交給我們白河公共托嬰。那總共可以收容這個16個小朋友，那分為0到1歲的8個，1到2歲有8個，但是基本上還是可以機動調整的。其實少子化的面臨少子化的情形，大家无不使出渾身解數，增加錢的啦，增加這個福利的啦。但是事實上要能夠幫忙父母親解決他眼下的一個托嬰的問題，讓他們父母親可以安心在職場上，還有在家庭中，可以安心的繼續下去，那這是很重要的。面對少子化趨勢，市府持續推動育兒支持政策，除了配合中央各項育兒補助以外，也積極建置公托機構，減輕年輕家庭的育兒負擔。新建立的啊，就是新設的，所以它所有的設備其實都是蠻新的，而且剛剛看了一下它的就是周邊的保護都做得蠻好的，然後也有一個還不錯的戶外空間，可以讓小朋友就是適當的做一些就是戶外的活動。對，就是我覺得還不錯，而且又臨近，就是西北這邊真的沒有什麼公托，就是算是離我們白河市區，然後讓家長接送也都蠻方便的。因為特表示，市府以支持家庭安心生養為施政的目標，目前全市已經有設置19處公共托育機構，未來將持續朝向49處公托據點的邁進。全數完成了後，預計會當提供超過1500名無滿2歲嬰幼兒日間托育服務，建構更加完善的公共托育服務網絡。台南新聞張偉忠採訪報道。